中国武汉爆发的新型冠状病毒引发的肺炎 COVID-19， 下称武汉肺炎，疫情持续燃烧。中国山东省济南市为防止民众隐匿病情，昨17晚发布公告，全市零售药店下架退烧、咳嗽类成药。中国山东省济南市发布公告，药局暂停退烧、咳嗽类成药贩售。图为药局示意图。中国山东省济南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处置工作领导小组指挥部昨17晚宣布，将加强患者通报及发烧病患就诊管理，全市所有零售药店暂停销售治疗发烧、咳嗽类成药，并下架封存。中国山东济南指挥部公告表示，除零售药局外，社区卫生服务站、村卫生室暂停接诊发烧患者，并严禁销售退烧、咳嗽类药品。各医疗机构则必须落实就诊人员实名就医制度，严禁就医者代购退烧、咳嗽类药品。医疗机构也应拒绝向代购者开立相关药品处方签。公告也提到，济南市民每日应自我检测体温2次，进出药局、学校、超市以及各机关单位等地都需测量体温。发现体温超过摄氏 37.3 度的民众，应立即向单位登记、通报，并由人员引导患者前往发烧门诊就医。